在农村，小猫一天都在干什么呢？早上跟姥爷去巡山，角角会爬到大树上偷懒，还学了个骚操作，用脚刹车。中午在家看粮食，又摔了个大跟头。下午会给小鸟抓苍蝇吃，幸亏有角角帮忙。最近这小家伙还学会了唱歌呢，听到这首歌，麦麦也被召唤过来了。角角就像我最近在玩的《野兽领主新世界》中的小领主一样厉害，真是动物探索策略手游，赶紧带领你的族群荒野求生吧！对了，我妈还给小鸟做了个窝，它能活下来多亏了角角和我妈每天给它捉苍蝇吃。这个小可怜让我看到了生命的顽强。大家说给它取个什么名字好呢？